这个车是相当的脏呀。为什么我们买这么脏一个车回来呢？很多朋友也会想到这个车给我们一个太高一点的这个车的东西，我们一套设备啊，还有点问题，虽然车嘛分开了，这个怎么说外面分开了，有些朋友呢，他确实有些很多，比如说什么呀，或者说如果坏了，然后
他给我打电话你就知道，我说那个地方是不是问题啊？我说怎么弄的，怎么修的？时间可以回来交给我们，但是呢，明面上的工人呢，这种修的，因为不是我的活儿，学会就比如说我给别人改过这样的，不是做的好，学会没用心去改的，只能是自己修才会才会成为然后它这个骨架，你比如说你这能不能刺绣啊？怎么刺绣啊？其实兄弟跟我说的是。